欢迎各位学弟妹加入大业大学这大家庭。大业大学是一座全球知名的绿色大学，校园环境中就像是一座绿色的大型公园哦。哇哦，对啊，而且大业大学呢位于三山国家风景区内，在全国大专院校校园风景网路票选排行全国第一名哦。哇，那我们大业大学真的可以说是一座点杠五名声也杠上出名的绿色大学呢。大业大学位于彰化县大村乡，地理位置坐落在台湾的中心。人家说时代的进步，火车行一个马路，为中山北路行到中孝里咯。我们啊，只要下了中彰快速道路之后，咻悠一下就可以到了我们大业大学哦。哦，那崇宇啊，我们到大业大学只能开车吗？不不不，我们除了开车之外，我们也可以搭乘台铁以及高铁。只要到了园林火车站之后，还可以搭乘专门的接驳公车直接进入校园呢。哇，大业大学提供了交通总共六种的选择哦，在交通上是相当的便利呢。为了师生就学生活的便利与安全，学校很多年前就开始陆续自办园林式直达交通车、大业社区与台中高铁站接驳车等交通服务，在2015年获选为政府推动公车入校政策的首发学校，在教育部与交通部的协助下，增设校区公车转运站，让大业大学完成30分钟内即可直通园林市、彰化市两大都会区，以及台中、彰化两大高铁站。另外，大业六车共构交通网，搭配网内各线公车、接驳车组成的每天276班次。3到5分钟一班车，密集交通服务，让大业大学成为台中、彰化两大都会区交通网的新枢纽。哎呦，怎么办啊？到底要住哪里？我来到大业大学之后，要住哪里呀？哦，哎，崇宇啊，你怎么了呢？我跟你说啦，你看看像我们这样子离乡背景第一次到外地读书的同学有这么的多，那我们进入到大业大学之后我们要住哪里啊？崇宇啊，这你就不用担心了啦，大业大学非常的贴心哦，在新生入学时啊，提供新生宿舍有世肯学社、夜勤学社、大业学社以及乐群学社，总共呢有2000个床位哦，你不要害怕没有床位啦！阿母啊，我跟你讲哦，大业大学家啊，因的宿舍有够舒适啦，就跟咱岛同款，有够大心的呢。世肯宿舍也是女生宿舍，主要房型以4人房为主，床型为上下铺，生活设备齐全，生活机能好。出入宿舍需以学生证刷卡进出，结合世肯书院会不定期举办活动，落实住学合一，让住宿生活多彩多姿。夜勤学社有双人房与4人房，
门口前设有餐厅，步行约三分钟可到学校 7 公车站牌，便利性极佳。宿舍内有自学中心、投影设备、教育厅，有完善的门禁系统与监视系统，并配合校园实施全面禁烟，让学生有安全与健康的生活环境。每月定期举办活动，落实住学合一，让住宿生活多彩多姿，进而提升学生自我成长。乐群学舍是学校斥资2亿最新新建一栋现代化的套房式宿舍大楼，房型有4人、2人、1人等。宿舍大楼内规划有停车场，规格完全比照高级饭店水准，媲美饭店的顶级卫浴设施，另外还全面打造宿舍上网设备。小雨啊，我的肚子好饿，要怎么办啊？崇宇啊，这你可有所不知哦，大业大学内呢有提供外语餐厅、工学院餐厅，还有夜行宿舍的餐厅，还有一间便利商店。哇，有这么多的选择啊，吃完之后真的是觉得超级赞的啦。目前学校美食街有外语及工院餐厅，外语美食街用餐环境整洁明亮，并有自助餐、锅贴、水饺、盖饭、烩饭、炒饭等多元化的选择。自助餐也会提供不同主菜，餐点美味卫生，价格合理，深受学生们的喜爱。若学生口渴想喝饮料，还有水膳房提供果汁及各类茶饮，是消暑的最佳选择。公园美食街2楼也有自助餐的服务哦，每到用餐时间就大排长龙。试传鱿鱼羹有各类面食、肉燥饭、汤品等。走到1楼还有滴滴松饼、意大利面、炖饭，口味多元。更重要的是，平价饭团自选4种配料，好吃又大颗。中午时间可是排队排到门口呢。最重要的是，近期新开幕的印象馆公园店提供松西式餐点及饮料，环境舒适，是聊天休憩的好地方。崇宇，我怎么感到头晕、胸闷，这么不舒服啊？该不会我不适应大学生活吧？哎呦，小雨，这个呢，大业大学是相当的关心新生，尤其是在开学过后，学务处辅助会进到各班去协助新生做相关的测试，为了就是让各位新生能够更快的适应大学生活啊。崇宇啊，你刚刚前面不是有说到大业大学是一所绿色大学吗？那绿色在哪里啊？哎呦，我们大业大学本身除了是一座绿色的大型公园之外，我们还有一座造型相当特别的图书馆，它的外观就像是一本打开的书，不仅仅是让学生求知的好地方，更是一座结合了自然采光、自然通风与节能管理设计的绿色建筑，它可以让我们常常沉浸在书香世界之中。另外，学校国际语言中心还有语言导航中心都有外籍老师提供口语练习，同学要提升英文能力可以多加利用。崇宇啊，大业大学附近有什么特别的地方吗？当然有，现在我就带你去，走。哎，小雨，你可以借我过一下，我要打卡。我不是要拍你，我是要拍这个墙壁，你看画得这么漂亮。不是啦，崇宇，你为什么要打卡？你不知道这里是哪里吗？这里就是最有名的童话故事屋啊。我当然知道，这里是台湾最有特色的童话图书馆，绘本风的童话故事屋仿佛让人沉浸在童话世界里呢。重点，它就位于大业大学的旁边哦。这样子，我就可以每天下课之后就来找我的好朋友安徒生了。耶！除了有绘本风的童话故事屋外，来到彰化一定要到鼎鼎大名的八卦山大佛风景区走走，附近还有知名的天空步道，也是民众休闲的好去处。还有古朴的鹿港老街，走在老街的红砖道上，感受鹿港小镇的慢生活步调。
看完了以上我们对于大业大学的食衣住行娱乐等等的介绍过后，如果想要更加了解我们大业大学的话，也可以锁定我们的 LINE 生活圈以及 Facebook， 还有我们大业大学的官方网站，也可以拨打0485118888，就可以听到我们大业大学的美丽声音哦。大业大学等你哦，大业大学。